Hello， 早安，我是头马。现在我已经抵达 Šibenik。刚刚我们有看到非常多的海港。Šibenik 一样是克罗埃西亚里面的海港城市。比较特别的地方是，这边呢等于是克罗埃西亚的一个发源地。圣罗埃西亚的国王其实是从这边开始。方式这边有一个世界文化遗产圣雅各大教堂，待会我们就来看看这哪里不同。其实我自己搭过西巴西带出来的温泉，待会我们就要去爬271阶梯。现在通马的位置呢是在Šibenik不像其他亚得里亚海的周边城市，和罗马帝国也没有任何的渊源。最早是斯拉夫人定居，后来由克罗埃西亚自己建立的城市。公园的中心正是开拓克罗埃西亚国王的雕像。再往前走就来到旧城区，这里到处都是上上下下的石头阶梯。整个旧城区并不大，但非常有气氛。走在这个Šibenik的老城建上面呢，我们不仅可以想起一件事情，就是这里曾经是这么繁华，为什么到现在人口却越来越少呢？主要原因都是因为欧洲的黑死病关系，所以导致这边人口突然渐渐的下坡。觉得在这个老城区还是有点不太一样的地方，是在这个小巷子当中，这个旁边两边的房子是都建得非常的高。那老城的街道呢，全部都是由石头所盖出来，所以才说这个地方是一个山城。我觉得这里还是蛮舒服的。从12世纪开始，威尼斯陆陆续续统治这个城市，直到18世纪末。今日所见的旧城模样，大教堂及堡垒都是威尼斯时期奠下的基础，也是克罗埃西亚境内文艺复兴城市风格的活生生的见证。眼前的圣雅各大教堂位于共和广场上，广场上的铜像就是圣雅各大教堂建造过程中最伟大的建筑师。教堂的正面是座哥德式拱门，上面的雕刻是12使徒的雕像，也就是最后的审判。教堂的侧门，狮子门的石狮子、八角形的雕花石柱，还有亚当跟夏娃，都来自建筑师的作品。教堂的顶端是由第2位建筑师所接力完成。简单的文艺复兴形式，没有太多的雕琢，只由一片片厚重的石板组成，中间没有任何梁柱，让人惊艳。现在在托马身后呢，就是圣雅各大教堂。这个圣雅各大教堂刚才说功历经了150年，所以前后的风格完全不一样。所以我觉得当时非常厉害。然后里面其实是没有一根的支柱立点，因为你看你要透过数学都有不同的角度，然后把这大理石成功的把它筑起来。比较特别的是，它在最后面有74个是他当时一些小孩子的人像。我们现在要进去看一看的。圣雅各大教堂原本规划威尼斯哥德风格，最后却转变为托斯卡尼文艺复兴风格，耗尽了150年。很难想象教堂主体没有用到一根木头，全部以白色石灰岩打造。后来大教堂受到战火的波及，经过国际专家努力不懈的修复，在西元2000年以单一建筑成为世界文化遗产。在洗礼来的正上方是天父手握鸽子的浮雕，还有许多天使的祝福，象征着圣灵的恩赐。在这里，我们看到了宗教与艺术最极致的创作。圣雅各大教堂之所以会被列为世界文化遗产，主要它颠覆了以前哥德式它以神当作神像的雕刻为主这件事情，现在呢以人当作主，变成文艺复兴的风格。因为这样子的关系，所以它被列为世界文化遗产，是非常的有趣。其实整个也见证这整个地方的厉害之处。
现在通板站的位置呢是这里的菜市场。当然说到菜市场的话，你就必须要有一些制度上的定制。后面的这个石板呢，其实它刻的呢就是当时这边是威尼斯人他的度量衡，然后右边呢是克罗埃西亚他们的度量衡，其实两边的标准是不一样的。然后最上面的这一个是神的一个标志，所以你在神的见证之下呢，两边的度量衡呢很重要的指标，我觉得还蛮有意思的。Šibnik 除了有老城之外呢，这边最著名它就是一个海港的城市。它这边的腹地呢，其实前面有个长长的峡湾，那面沿大概有2公里长之远吧。其实远方它有一个信号灯，其实在这整个区域的海边呢，它都有限制时间，让外面跟里面可以保持畅通的一个通道。我觉得在这边还蛮舒服的。如果你喜欢今天影片的话，要记得帮我订阅分享哦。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，拜拜。